朋友们，大家好。今天与大家分享德国电信门户网站刊登的一篇新闻，取的标题也挺耸人听闻的。中国早已经掌握了主导权，也可以翻译成统治权。今天的题材算一半翻译，一半说说本人的看法吧。大家有没有发现，西方媒体对中国的报道一般标题党比较多，要么是抹黑，要么是捧杀，博取流量。真正客观报道中国的媒体极少极少。德国媒体报道中国，大家肯定现在也知道了，大部分都是偏离事实的负面新闻。另外，在选举制国家和地区，现在又有一种新的变态的现象，为了获取更多选票，候选人或已经在位的政客变本加厉对中国进行攻击，以显示自己反华、强硬以及勇猛。反华在西方更是一种政治正确。最好的例子就是德国360度外长，前段时间到中国访问，在与秦刚共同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不断抨击中国。其实他这么没有外交手段的另一个原因是，他是做给德国国内潜在选民看的，因为曝光率高相当于很好的广告。他对中国强硬，当然期望下次选举的时候能给他加分。本频道应该有不少台湾网友吧？这套操作是不是也是台湾某些政客经常使用的伎俩呢？美国总统拜登也一样，81岁高龄的他已经表示参选下任美国总统。我还特别清楚地记得，当年中国的邓小平还在位的时候，西方媒体呢经常抨击中国是老人政治，哪成想今日选举制国家有过之而无不及。你看这位拜登，貌似患了老年人那种常见病的人在最近一次筹款化缘会上，既然声称八竿子打不着的习近平为独裁者，为了化缘得到更多施舍，他也是蛮拼的。中国无辜烫枪，让身处海外的很多华人越来越反感西方这种他们称之为民主的东西。其实我认为就是越来越低质化的选举制。今天分享的这篇题材是从欧盟角度看待中国的所谓全球霸权野心，这是另一种中国威胁论的题材。我们来看看，既无助又绝望，中国早已经掌握了主导权。配图说明，中国国家主席，西方对习近平无计可施。乔拜登把习近平与独裁者比较，欧盟无奈的中国策略文件，中国代表团到柏林访问，中国早已经掌握了主导权，并正在支配着西方的路线。在加州的一次政党筹款活动上，乔拜登可能认为他必须猛踩油门，因为在这次聚会上，踩油门会带来金钱。筹款人在本例中当然是美国现任总统，油门越大，筹款就越多。乔拜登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为独裁者，这对民主的选举账户来说可能是值得的，对世界政治及超级大国在全球的地位而言，这种发言是一场灾难。此前不久，美国国务卿抵达北京，进行了一次相当冷淡的访问，试图在多年的疏远之后建立起温和的关系。美国越来越虚弱的证据。通过这句话，拜登又把一切都搞砸了。他的发言与拜登的上一任民主党前任奥巴马的不幸发言有异曲同工之妙。后者在2014年不必要地挑起了俄罗斯和弗拉基米尔·普京的怒火。他明确宣称俄罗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国家为地区大国，仅仅因为某些事情是真实的。这适用于拜登及奥巴马两人的发言，并不意味着美国总统，至少以前是世界上最有权势的人，说这种话是合适的。事实上，拜登的独裁者发言反映了世界上权力的构造性转变。只有当一个人不再拥有自信时，只有当一个人感觉到有一股比他更大的力量正在形成时，才变得喧嚣和语出惊人。拜登的这句话并不代表力量，它是令人讨厌的强硬手段，是日益软弱的证据。此外，拜登必须知道，赫伯特·维纳的一句老话是实用的：出去的人必须再回来。美国将无法避免与中国合作，比如说，甚至可能在中国的主导下，为乌克兰带来和平的一天。
肥皂泡在众人面前破裂。西方对中国的苦恼和无助，在上周的另外2件事中表现出来。众所周知，欧盟委员会目前正在起草一份关于中国的战略性文件。根据已经知道的大纲，该文件在对中国应该争取去风险化还是脱钩的问题上喋喋不休，但除此之外，它仍然是薄弱的、苍白的和模糊的。事实似乎是，这些诡辩很不幸的类似于试图将肥皂泡重新放回瓶中的尝试。相反，他们在众人眼前已经破裂了。对一个被西方越来越多的，同时也是有其原因的视为系统性对手的国家的依赖，现在是如此之大，以至于你叫他们什么，或你试图对他们做什么都不重要。中国已经创造了既成事实，在这背后再也无法挽回，否则只会给自己带来比中国更大的伤害。争取称霸世界。在气候问题的讨论中，人们经常谈论临界点，在临界点之后，一些东西将不可挽回的失去。不管这个词和它背后的理论在气候问题上是否有争议，就中国而言，如果不是已经过去的话，临界点肯定已经达到。任何想阻止该国抢夺世界主导权的人都应该更早的这样做。几年前，这个亚洲巨人已决心放弃其在世界舞台上的被动角色，在经济领域之外对世界事务进行主动干预，在非洲和拉丁美洲收购资源、收购港口、新丝绸之路和大规模军备，只是这一战略变化的4个明显后果。配图说明，德国总理肖尔茨和习近平，中国对德国极为重要。与此同时，中国领导人正公开与一些国家建立联盟，这些国家的选择只服从一个问题：你是美国的朋友还是敌人？在第2个答案的情况下，甚至连躲藏多年的巴勒斯坦领导人阿巴斯也被允许对北京进行为期4天的国事访问。考虑到阿巴斯领导的功能失调的国家结构的重要性，能与习近平进行10分钟会谈和1次握手，就已经超出了他的愿望。中国反客为主。上周显示世界权力平衡变化的第3个事件是在柏林举行的德中政府磋商。近年来，人们已经习惯了美国在德国呼风唤雨，编写剧本，并由其自己的安全部队将井盖焊死。但人们需要一段时间才能适应中国作为客人接管主导权的事实，也就是反客为主的事实。在中国总理和他发表谈话后，与记者的会面在不准提问的情况下结束时，德国总理肖尔茨别无选择，只能朝客人的方向微笑。马库斯·索德尔恰当地称之为傻笑。德国政府在访问北京时极力向中国提出的要求，在这次访问期间，甚至在德国本土也未能实现。这就是所谓的新闻自由。好，朋友们，这篇文笔难懂的文章全部翻译完了。刚才在最后的一段提到一个叫马库斯·索德尔的人，他是德国巴伐利亚州德国政府反对党基督教社会联盟的负责人，也是该州的州长。作为反对党，他当然会抓住各种机会抨击执政党做的任何事情。但是很奇怪，抨击完德国执政党之后，随后呢，他大仗势欢迎中国总理李强的到访。我们看图中显示的是巴伐利亚传统仪仗队。作为所谓的自由之州，巴伐利亚人非常自豪于自己不同于德国的民族文化。这种仪仗队其实等同于德国总理在柏林铺出的红地毯，所以这个巴伐利亚州州长大正式欢迎中国总理，等于自打嘴巴。而这种说一套做另外一套，在西方政客中很常见，说来说去都是在演戏给选民看。但另一方面，钱最重要。他以隆重仪式欢迎中国总理，其实背后完全出于经济考量。对于巴伐利亚州的经济，中国太重要了，宝马、奥迪等大的企业都在巴伐利亚州。另外，巴伐利亚对中国游客来说也是非常值得旅游度假的地方，因为有阿尔卑斯山，有新天鹅堡，所以巴伐利亚州州长必须讨好中国才行呢。说到巴伐利亚，这里说个笑话啊。泰国现任国王经常带着他的妃子
常驻巴伐利亚阿尔卑斯山的一家酒店，德国媒体经常吐槽这位泰国国王，观感真的不好。还有巴伐利亚州，刚才前面有提到是所谓的自由之都，其实这个州呢，它还是有一定的独立倾向的，就是说巴伐利亚人特别自豪于自己特有的巴伐利亚文化，他们称之为巴伐利亚而不是德国文化。所以在当地一些巴伐利亚人当中，他们其实不太认同自己是德国人，而认同自己是巴伐利亚人。所以如果有一天中国真的要介入德国的事务，我觉得可以从巴伐利亚州做一个突破口。还有刚才看见了文章硬生生的说中国在德国已经反客为主，说什么接过主导权。德国人对中国的认知简直错得离谱，既然中国如此强大了，那为什么欧洲人对中国还整天说三道四呢？这完全没逻辑对不对？我又想起了最近欧洲政客干了一件很可笑的事情。近日欧洲议会以483票赞成9票反对通过一项议案，要求中国香港不要滥用香港国安法，并要求释放因莫须有罪名而被捕的黎智英等所谓民主人士。这一决定引起了中方强烈反应。中国驻欧盟使团在24小时内回应了这一决议，严正表示欧洲议会的决定是对中国内政的粗暴干涉，严重侵犯了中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这一决议展示了欧洲议会那些欧洲政客的虚伪双重标准和遏制中国的图谋。作为一个主权国家，中国当然绝不接受任何他国对中国自身主权问题的指手画脚，而欧洲政客显然知道这一点。然而在中欧关系逐渐回暖的背景下，他们还是选择推动这一议案。有分析认为，这主要是因为西方所谓的自由民主意识形态，这些词语多年来在西方世界被宣传为根本，而反华已成为政治正确。因此西方政客利用香港问题打反华牌，无论是为了争取选民的支持，还是单纯的遏制中国的崛起，都是他们认为出于良心的选择。尽管欧洲本身的问题多得不能再多了，但这些无所事事的欧洲大老爷们还是放不下昔日殖民心态，觉得有权管中国的事。但欧洲政客们如意算盘打错了，因为这不是100多年前了，他们这么粗暴干涉中国内政，只会换来中国人更多的厌恶。此外，欧洲对中国崛起感到不安。近年来，欧洲面临俄乌危机、难民危机、能源危机、通胀等等等等，危机不断，矛盾也不断。相比之下，中国在这些危机中表现出了惊人的韧性，这给欧洲带来了压力，同时也引发了他们对自身衰落和失去国际话语权的担忧。因此，欧洲试图通过抹黑、诋毁、遏制中国来掩盖自身的不足。他们还希望利用香港问题激发民粹主义和保守主义情绪，将中国作为外部敌对势力的替罪羊。但无论出于何种理由，欧洲干涉中国内政都是不可原谅的，也不会得逞。欧洲议会通过这一涉港决议，只是一场下作低劣的政治表演，是一种自取其辱的愚蠢行为。作为一个国际机构，欧洲议会应该收起殖民者的梦呓，树立起理性务实的对华政策，摒弃干涉香港繁荣稳定的行为。只有相互尊重和平等对待，才能推动中欧关系的健康稳定发展。中欧应该通过对话和合作解决彼此之间的分歧和问题，而不是通过政治干涉和指责加深矛盾。不知道欧洲这些政客们是否理解这个道理？至少从过去这些年来欧洲的所作所为来看，欧洲人应该做不到这一点。毕竟大部分欧洲人还生活在过去的荣耀里。即使他们当中有些人认为，如本文标题所说的，中国早已经掌握了主导权，他们也不忘继续干涉中国内政，可能这真正反映出他们内心的无助和绝望吧。